他整个身体都含进，准备出发。他没有在睡觉的时候锁在洞口，那你这个身体不能卸，啊，坐在那里没有准备，整个身体含不进，然后弹。 这个劲道一定要含住，捧手跟对手两个手接触捧的时候，这个身体要含住，不要捧手卸掉，啪的就出去啊，含住，被捧手含住。 劲道含住，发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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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含住发劲。现在做的都很好，这个肩胛骨。 胸腔、腹腔，里头的气饱满，胸腔、腹腔的气不要卸掉，灌了八，胸腹腔里面的气灌了八，灌了八。 会以为我们这样变成没有松软，他把这个胸腔、腹腔的气卸掉，哎，很松软。现在没有松软，那我们再来回想，这个篮球气窗能把它卸掉。 还能弹吗？这个球下去弹不上来，所以这个篮球一定要把它打气打得满满的，放下去它会跳上来。所以胸腔、腹腔里面的气灌了吧。 灌好了吧，对方推过来，就是就这么踩下去，对方打你，你就这样踩下去，那个一踩是化，身体里面的气。 跟脚涌泉的气一弹，发，按手，发，发。
用你胸腔的气，用腹腔的气，反打人。丹田的气发到这里，想到中轴后，你们前后想到中轴，换，换，嗯，想到中轴后，哦，对对，下底中。不要以为这样叫做双重，不是，站两条腿的中间，你把它卸掉，双重，两条腿都不能动，双重，你把这个胸腔的气灌满，两条腿都可动，那不叫双重。双重的意思是两条腿都不能活动，才叫双重。你把身体、腹腔、胸腔的气灌满，那两条腿都可动，那不叫做双重。哦，宝贝啊，你休困咯。哦，我无讲休困咯，不要你练咯。对了。早上来了练拳最心情放松的时候，练这匹霸，霸什么都不想。所以说是这是最高兴的时候。太极拳要做到滑如冰，滑如冰，让对方摸不着，让对方压在你身上，好像是压在那个冰块上。松如胶，现在你是下去是劲，用劲，用劲，这也是松的。不要说我现在是用力，不对，这也是松。松如胶，对方按在你身上，你松，它跑不掉，把它粘住。冬至的衣服，夏至的毛，这个我也不会解释得很清楚，他在讲什么我不知道。好像是冬天的衣服很温暖，是吗？哈，太极拳要打到这样。夏至的毛保护，再来其他解释我不会了，你们自己去解释哈。郑老先生写的太极拳要做到了滑如冰，松如胶，冬至的衣服，夏至的毛，什么意思？自己体会。我办完了，我讲不出来。哦，你家里讲哦，他有写，我有念，我做到了，我没有做到，我做到了，我没有做到，我做到什么？念完了，
我没有做到，他写的东西我不知道。哈哈哦啊，你们体会看看啊、哦。啊，太极拳无手法，太极拳没有手法，有手法便不是太极拳。在推手的时候，那个时候，胯肌啊竖起啊，教练在旁边就告诉我：“哎，打住啊，按那来，你都按那起。”我说：“哦，对对对。”啊，这个把那个竖，哎，你都按那起。我那再也要按那起，我就认输啊。没有，没有手法，有手法的是外家拳。你当初也无甲我讲，啊，你安尼拍啦，你唔着当弹一下，迄球啊，弹一下，他打来弹一下就好了，没有这样讲。啊，我现在有这样讲吗？人家打来你怎么样？弹一下，哎，不好啊！哎，你跟我按哪输嘞？重点啊，不是重点哦。人怕嘞，我弹一下按哪输嘞？啊？啊？我输了就能甩腮不？哈哈哈！不是啦，输都是练不到的。老先生不是讲一术一直天下无敌吗？有讲吗？那都是练武搞，你一个登水山，讲这一话的人已经是怎样？我们卖讲啊，对我啊，他讲这样。一术一直天下无敌，我们要练，弹一下，弹一术一直弹一下。迎松法，迎松法，迎对方打带过来，松，我们那个下去的时候就有。下去有迎松弹放，迎松放，这一弹就有三个哦。对方打过来，迎松放是发劲的顺序，但是顺序不能离开，顺序不能三个照样的顺序做。矛盾哦，三样不能按照三个顺序做，奇怪啊！啊，他不是讲三个顺序吗？三个顺序一起做，放放放，松化放，三个顺序一起做。一级二五三升法，一级要快，二五你的劲道要脆，火力，火力上，火力上，火力线对吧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丢了，要看看你的毒。打得你死我活，打得我我活你死，什么什么你死我活，你都背到凳来，我啦，干比较老人呀，嗯，你死我活，打得我活你死，哎，这样才对啊，对吗？哦，这样才有留个青山在。不然的话，不然的话怎样？没有才
啊，你这边刮，好嘞，这是三个料理，三个步骤，不要分开做，三个步骤也不是按照三个步骤去做，三个步骤要同时做。现在对不起啊，哎，这里哦，我们跨界跨款哦，我这样一云一松一放，哎，你早就倒在那里了。我三个一起做放，那我就放云松放。在头啊，开始跟这嘛就是拢无去困啊。讲得非常好，所以我就这个拿来作为我们早上大家一个讨论复习的重点。下礼拜再说了，牵动往来，细贴背包，怎么样？现在稍微提一下，放放，你的背后有没有放？背后气要放啊，真炸真炸，咱就讲，没人想派位就是，读书读书。大家听，咱今晚迄动作无会，拍拳啊拍地，卡着听。礼拜二嘛，光出拍位，不要见到弱鸡你就，你要赶快下手才对。为什么？兵不厌流落。你也看到伊咧，袂当爬起来，也较紧张，轻落，安尼你才选会调啊。是对嘛吼？打得你死我活，安尼就是讲，这一个两个人对练都是这样，兵不厌诈。胜则败则，到台湾来叫做汉贼不两立。啊哪，对吗？对吗？哦，再讲。